Spotify 收到了一名匿名人士爆料，独家放出了这组12英寸 MacBook Air 的屏幕部件照片，确定了新一代的 MacBook Air 使用了 Retina 显示屏。从曝光的照片来看，12英寸的 MBA 比13英寸的体积要小，机身厚度十分纤薄。这位匿名人士还说，这款12英寸的新一代 MBA 将会在春节后发布。由于前盖的金属厚度太薄了，做不到镂空工艺，所以改用了 iPad 机身的抛光处理。果然不出所料，苹果还是使出了 Retina 显示屏来对抗日渐强大的平板电脑了。华为余总在微博对魅族 MX Pro、 Note 4和小米 Note 做了一番点评，认为 2K 分辨率的手机屏幕不仅拖慢系统运行速度，而且电池续航十分糟糕，体验很差。看看人家 iPhone 6也就用了 720p 的分辨率。这话一出，小米两大元帅雷总和林斌当然是坐不住了。雷总转发微博回应道，小米 Note 让老余急了。林斌回呛道，看了余承东的微博只能呵呵了。 Mate 7全面输给小米 Note， 余总急了，故技重施，心情可以理解。这下老余更是怒火中烧，发了这条微博暗指小米是个屌丝品牌。不过这条微博发布不到几分钟就被余总给删掉了，雷总最后用了平和的语气回应了这个微博。 OPPO 陈明勇也来凑热闹说，刚看微博，原来我们去年 FAT7 上所用的 2K 屏居然成了话题， FAT9 到底是用 2K 还是 1080p 呢？雷布斯直接转发微博调侃道，按老余的建议升级到 720p 吧。还有3天，摩托罗拉就正式回归中国了。工信部日前现身了两款摩托罗拉手机，一款是型号为 XT1079 的新机，从照片来看应该是国行的 Moto 机，双卡双待，支持 4G 网络，售价可能会在1500元左右。而另外一台型号为 XT1085 的手机，应该就是变装六儿子 Moto X Pro 了。从参数来看， Moto X Pro 兼容国内 4G 全网通，遗憾的是并不支持双卡双待，其他配置方面与 Nexus 6没有太大区别。至于价格呢，小伙伴们先猜一猜，26号让摩托罗拉来亲自揭晓吧。英国每日邮报报道，黑客可以轻易在咖啡店等公共网络，通过顾客连接上的公共 WiFi 网络来偷走用户的任何资料，而且这个举动是在神不知鬼不觉下就可以完成了，非常可怕。他们还邀请了这位住在伦敦南部的7岁小美女戴维斯，通过上网查阅免费黑客教学视频，学习何入开放式的 WiFi 网络来窃取用户资料。结果出人意料，戴维斯仅仅只花不到11分钟就成了萝莉黑客，轻松偷看到了同个网络下用户笔电里面的内容。在这里提醒一下小伙伴们，出门在外，特别是平时经常使用公共网络移动办公的上班族，可要谨慎点了哟。好啦，以上就是今天的资讯每日评，爱幻想爱科技，请继续关注幻想曲资讯。